会员前期有哪些症状，又该如何防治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小郑。会员在养精过程中始终是一个大难题，因为它无论是致死率还是传染率都非常高，特别是传染性胸膜肺炎，它一般多发在0到20-30天的时候。发病前的前期症状一般有腹式呼吸、鼻子红、呼吸抽鼻子、呼吸久、呼吸快，同时伴有轻微的咳嗽，而这个时候只是肺小叶发生病变，不影响别的吃喝，所以很多养殖户容易忽略。如果要发展到的中期，绝对会出现食欲下降或者会觉得精神萎靡，同时伴有体温升高和轻微的喘，咳嗽频率加快。如果这个时候您还是得不到有效治疗的话，他的肺部就会大面积的发生病变，出现高烧不退、大喘气的现象，有的人也会卧立不起，没有精神，直到死亡。传染性胸膜肺炎主要的防控还是在于预防和发病中前期的治疗。如果让发展到了中后期，这个时候您的肺部已经变成了黑色，上面都是烂斑，这时候就算是求天下凡也无力回天了。对于传染性胸膜肺炎的预防和治疗，可以用 AB 组合、黄金搭档、自行肌肉注射，它的效果非常好。传染性胸膜肺炎这个病的确非常可怕，但它也不是没有治愈的可能。想治疗它，第一是要早发现早治疗，第二是用对药。黄金搭档这个组合，一般不是特别严重的话，3到5周都能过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们有需要或者有这方面的问题，都可以下方留言评论。感谢大家的观看与支持。